是在那个树底下穿的那个简单的卫衣，因为这个会更贴近我平时的生活一些，就生活中可能就是套一个卫衣出门，然后呢就会比较随意一些。跟虎年有一些相应的东西吧，因为其实每一个年份都会出一些特定的属于这个年份的东西，那我觉得这个是存在在这个年份里面比较有意义的东西。那我觉得比较推荐单品的话，比如说像可能是一些小的摆件呀、或者一些衣服上带一些虎的图案啊，可能会更适合。像我身上衣服也是有虎的图案的。那个假期的安排的话，其实就是陪陪家人，然后好好放松一下。说错了，那个尺只凤爪，就是尺只凤爪。然后因为我其实从小到大就是在各个地方，一般我看到凤爪我都会点，就我比较喜欢吃凤爪，所以基本上吃凤爪的时候我就能吃出来哪个是比较好吃，哪个是不好吃。期待泽君记，对，前几年经常拍古装戏嘛，然后这两年拍现代戏比较多，然后就拐回去拍了一个古装戏，我还挺开心的，因为好久没拍古装了。因为泽君记的剧情啊什么的可能会比较的，对于我来说会更喜欢一些，然后我还挺期待的。其实这个戏不涉及什么剧不剧透，因为大家其实也都看过，也都知道剧情是什么样的，怎么发展的，怎么走向的，其实大家都清楚。那我觉得最有趣的应该是我们里面有一些雪景，当时是特别热门，七八月的时候，夏天，我们要穿着很厚的衣服，然后用造雪机飘着雪，然后还要拍出来那种雪景的感觉，这个是让我觉得挺有趣的一件事情。还有有的时候还要装冷啊，搓一搓手啊什么的，但其实就脑袋里都冒着汗。我记得有一个镜头就是我正哈着就是在搓手呢，突然我一滴汗唰就流下来了，从我的头皮上，然后当时我忍不住就笑场。我还挺吃亏的，因为我从17岁开始演戏，17岁我就开始演什么王爷啊、总裁啊，这些就是都是一些26、7岁的角色。我其实没有真正体验过一些偏少年的角色，但其实我今年也只有24岁。那其实我还希望能在我自己看着没有那么老的时候，能去保留一些关于我能有少年感一些的东西在里面啊。然后呢，那当然也想去把自己的有年龄感的东西，随着年龄增长去把它就是多呈现一些。那其实我也看到过很多就是评论的留言，说什么哎你怎么总演什么霸道总裁什么的。那我觉得其实这也是我一直在思考着去，比如说变一下戏路啊，或者多演一些其他类型的角色的，我也有这个想法。但是说这个东西就是要走一步看一步，遇到合适的角色，遇到好的东西，那我一定会去拼尽全力的去抓好。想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但是你需要做48小时核酸，大家出门一定要记得做核酸，戴好口罩。然后想去旅游的话，那其实要去冷的地方的话，想去长白山滑雪，对。然后要是热的地方的话，那当然想来三亚了，对，因为三亚比较舒服。特别是像我平时待在北京这个季节，基本上出门就是大厚的棉衣，冷风一吹整个人抖半天，但到了三亚就可以穿短裤啊，穿短袖啊，包括风这个时候是那种微微凉也不热的时候，就非常的适合。吃都不胖的，对，因为现在其实我不太会胖的，但是都说男的到30岁以后就该开始代谢变慢了，就像我平时特别爱吃东西什么的，那如果到30岁以后代谢变慢了，肯定会胖啊什么的，所以要加强运动什么的。但是如果有一个吃不胖的超能力的话，可能就不太会长肉。尺只蒸凤爪，还有像什么比较便携的吃的吧，什么芝麻丸啊、饮料啊什么的，对，就是无糖的饮料，对，因为我只喝无糖饮料。小的时候喜欢发文字，然后现在喜欢发语音，因为省事儿，没事儿的时候就懒得聊天，有事说事儿，就基本上这样。而且语音的话会更方便，那除非是在片场拍戏啊或工作的时候，我才喜欢打字，因为可能不太方便说话，会影响到其他人。本集还挺深奥的啊，就可以聊一聊。就是很多人说什么，就角色啊，可能这么奇怪什么，但是我觉得其实没有这个，
因为当这个编剧写他的时候，他一定是合理的，存在极为合理。就是因为很多现在有些戏问我的时候，哎，你比如说你接这个戏的时候，你要不要把一些你觉得更合适的桥段什么放进来？我说不要，我说我就按照你们写的来就好。因为很简单，就是每个人身上都会有自己特定的特色，就好比这个角色让我演，或者让 B 演，让 C 演，他出来的效果都是不一样的，因为他本来就是会有一些自己的特色在里面。但是我们要把自己是塞到这个角色里面，而不是我们去改变一个角色。所以我说看到不合理的地方，我会尽量让我自己把它合理化。就像有些事情我可能不会干，但是别人就会干，然后就像我会干的事情可能别人也不会干，那可能所以我理解不了东西，可能在这个编剧写这个角色的时候，他是觉得这样是合理的，那我就尽量的让我自己去合理他，把我自己放到他的视角上思考问题，所以我不觉得剧本里面会有不合理的地方。就是会吧，就是大家都知道巨蟹座本身就比较敏感，其实也是帮助我做演员更加的有共性。是在不断的学习中去让自己尝试更多的角色吧，因为我觉得什么年龄干什么年龄的事儿，就像这个年纪我可以演一些青春偶像，但是我也要为我未来做打算，除了演这些东西，我还要去多尝试一些新的东西，这样的话你才能不被这个市场所抛弃。在一点点去尝试，其实怎么说呢，就比如说你演一个类型，哎，演得比较出彩，大家找你都是这类型，所以呢我也想去努力的去抓一些其他类型的东西在里面。我觉得任何人都是可以被替代的，就像我觉得自己有一天也会被替代掉一样。我觉得干演员来讲，就是你一定要去随着你年龄增长去不断去改变自己，你也要去接受自己可能有一天年纪大了去演别人的爸爸呀，演什么的这个变化，因为没有人会一直年轻，然后就像你放一个烟花也不可能永远都在制高点是一样的，所以你要随着你的变化去变化自己。那今天可能这个角色是我演，未来再有类似的东西可能就是别人演，因为我也在成长，我也在去变化，那当然也会有人长到我现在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没有一个演员是不会被替代的。焦虑倒是不会吧，反正但确实就很多人见到我觉得我看着就29、30了，因为可能我出来拍戏的时间比较早吧，我16岁就开始出来工作了，上来就演的是那种就像我刚刚说演是27、28的角色，然后大家就觉得这么多年了这人一直在晃悠，就觉得哎可能已经30了吧。哎，大家问我说那我就是我跟大家都说的是我要做一个好演员或者怎么样的，那我现在给自己的定位是多去创作，多去体验一些不同的东西，不同的角色，那同时我不希望我在工作的同时失去我的生活，因为这么多年过去我发现我其实缺失的是我生活中的很多东西，那我希望工作我还是会继续努力，但是我生活上也要去多一些就是体验，不要让自己变成一个一直在工作的机器。激励自己成长的，那负面的也是可以激励自己成长的。其实我看篮球赛就是吧，比如说这个球员这场打得不好，马上就会有收到一堆批评，下场打得好就会得到一阵好评，但是好评也不是永久的，你下场打得又不好又会受到批评。就演戏也是一样的，你这个戏演得好，哎，有人说哎这戏演得不错，特别好特别好，你这一阵儿就好评特别多，然后这戏演得不好，你看这人演的什么呀什么的。所以我觉得看着这些所谓的声音，也可以让自己去发现自己的问题在哪。因为就像我们照镜子永远看到的都是镜子中的我们，就像很多人生活中会说为什么我拍照跟我照镜子不一样，是因为我们看自己的时候都是看到最好的角度，但是别人拍你们才能看到一些不一样的地方。我觉得不论是什么声音都是在让自己更能清楚地看到自己，那有则改之无则加勉，然后不要骄傲也不要气。永远做一个单纯的孩子，就是这样，遵从初心吧，就是你知道你为什么干这个，然后干这个的目的是什么，然后你每天在做的事情是什么，我觉得这些非常重要。